我听说抓一只鸡，把它放着画一条线，然后它就不会动，这是真的假的？以前画一条直线。这就不敢动了。不然现在可以试啊，现在是实测，我真的蛮想知道这件事的。对，这样。然后呢，我要画一条线吗？对，这样吗？我来画啊。完全不理你，是无效。